行礼，一鞠躬，二鞠躬，三鞠躬。各位，霍文才今天站在祖师爷的面前，恳请各位帮我一个忙。我霍文才闯荡了半生，凭着咱们祖先这点余光，我坐上了商会会长这个位置。但是霍某不才，虚踩了一步，接下了比利时女皇画像这单生意。东京是我们霍家的掌门长子，我绝不能眼看着他出事儿，所以我愿意拿商会会长这把椅子换回他的命。如果你们当中哪位愿意接下这笔生意的话，我不仅交出商会会长这把椅子，而且还有我们霍氏企业的半年的订单，我一起奉送。哎呦，这么大的事儿！哎，这是。各位，希望大家能给我一个面子。你们如果谁喝了那碗酒，就等于是答应了我，就是我们霍家的救命恩人。我呢，就先干为敬了。既然没有人愿意陪霍老板干了这碗酒，那么我来和您干了。酒我喝了，面子我也给霍老板了，现在请霍老板给我个面子。离交货日期就剩七天了，到时候见不着霍，不仅仅是大公子霍东卿，就连你们霍家也脱不了干系。你商会会长的位子恐怕也坐不长了。我告诉你，我霍万才从来就是一口唾沫一个坑。来人，到，送霍老板回家。是。不用，我不是孬种，我不会跑的，放心。冬青，你现在打算怎么办啊？是我害了霍家，要不是我逞强，也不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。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大不了我去坐牢。那为什么我们不去试一试呢？我们可以去玉高峰找我爷爷曾经用过的雪银花，好不好？已经没有时间了。哎呀，没事儿，冬青，不管怎么样我们都要试一下，如果我们试了就有一半的机会，再说去玉高峰只有两天的路程，我们一定还有机会的。
你们都给我跪下！什么？你们都是我霍家的人，有的刚来不久，有的跟了我几十年了。也许你们还不知道我霍完财是怎么发家的。 大哥，我告诉你们啊，那年我爹抢了皇上的一批贡品，成了朝廷的要犯。寒冬腊月的，我爹带着我和万红，逃了好几个省，最后还是被官兵杀死了。爹临死的时候， 对我说：“你要带着万红好好的活下去。这些年来，我就是靠着爹留下的这点家当，创下了今天的基业。” 可是啊，我没有想到，我走虚了这一步。7天以后，就是我们交出女皇画像绣品的日子。到那个时候，如果有什么闪失，我霍完财绝对不会连累大家。今天，我已经交出了 商会会长的位子，文才，老爷，你可一定不要有事啊！老爷，你要是有事，我和东康怎么办？一人做事一人当。对了，东青呢？东青和吴霞呢？财叔，大少爷和大少奶奶呢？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找去？我已经找过了。什么？ 这座山真奇怪啊，竟然有四季不同的气候。是啊。来。哇！ 冬青，冬青，你怎么样？啊！
冬青，我们找到雪银花了。冬青，冬青，你看，雪银花的每一个花瓣的颜色都这么鲜艳，和我爹说的一样。他做染料，我们就有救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？莫非老天要亡我霍家？这次真的在劫难逃了？不，为什么？不会的，既然曾经有人用雪银花做过染料，就一定有办法。冬青，我们要有信心，一定能做到的。可是你我都知道，那只是一个传说。将这些豆腐和冰块放在一起，这样豆腐就不会那么快坏了，保持新鲜的时间就会久一点。停下来，停下来，把我放下。我不会放的。吴霞，你快把雪樱花带回去，我不能连累你。吴霞，你停下来。我说过，不管到哪儿，我都不会丢下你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你的妻子，我是你的人。既然我嫁给了你，我就是你的妻子，一辈子都是你的人。爹娘在等着我们回去，也在等着雪银花回去。我不行了。不，你可以的。我要把你和雪银花都带回家去。我爹临死前曾经跟我说过，
路是靠自己走出来的，吴霞，别说话，好好躺着。 冬青，我一点都不觉得苦。既然嫁给了你，这些都是我应该的。你是不是肚子饿了？我拿东西给你吃。 你醒了。
陆夏，我昨晚那么对你，并不是一时冲动。我之所以那么做，完全是因为爱。之前我跟你约定，做一对假夫妻，但现在我只想对你说，无论以后发生什么事情。 东青，你看，雪樱花一点都没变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大哥，大哥，怎么样？我打听了所有的火车站和码头，都没有人见过东青和吴夏。 莫非这次他们真的是下定决心要走了？哎，他要走啊，为什么不跟我说一声呢？他只带走了吴霞。哎，当初我就说呀，不该接这笔生意。哎，女人的话，东青怎么就那么听？哎呀，都是我招的。老爷。 外面来了好多兵，说是来找大少爷的。万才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没事，我去会会他们。不用了，我来了。霍老爷，最近身子骨可好啊？家族长让我来看看，大少爷的霍治本怎么样了？哎，这大少爷好像不在呀。 我知道霍老爷在北平是举足轻重的人物，可这是公事，我可马虎不能。要是看不到大少爷，我只好请霍老爷去军政府喝杯茶了。哎呀，这不管，有话好说，大家都是朋友嘛。霍二爷，朋友是朋友，可您也得替我想想，我这口饭也不好吃啊。来人，来。 大哥，大哥，等一下！少爷，少爷，爹，冬青，你回来了。爹，我没事。啊，爷，大少爷，你终于露面了。陈副官，我因为寻找西洋油画所用的染料耽误了时间，请你再宽限几日，择日必将肖像奉上。 大少爷，我陈某一向心软，可你也得让我交差呀。这择日是多久？您得给我个准话啊！3天，我只需要3天的时间。好，<笑>大少奶奶一言九鼎，3天就3天。 可是3天以后我要是看不到货了，西平尊便，爽快！大少爷，今天陈某就给你个面子，3天以后我来拿货。我们走。哼，什么东西？冬青啊，你怎么样啊？头怎么了？手怎么了？啊！娘，你放心，我没事的。爹，我回来了。哈。 我就说过，
我霍万才的儿子不是孬种，不会一走了之的。冬青一定会负责任的。爹，我已经找到能染出夕阳透视的颜料了。啊，吴霞，霍家的生死可就全在你身上了。爹，您放心。 真漂亮，大嫂，我能摸摸吗？啊，当然可以了。哎，董康，啊，小心点。我知道，大嫂好几天都没睡了，都是为了绣它。你这不知好歹的东西，你嫂子辛辛苦苦绣了那么长时间，不许乱摸乱碰的。爹，啊，霍家终于度过这个难关了。大嫂，啊，再让我摸一次吧。好，来。哎呀，哎呀。 有没有机会再画画了？冬青，我让你失望了。这不怪你，也许这一切都是命中注定。老天爷非要让我们分开，不能在一起。明早我就去军政府任凭他们处置。 冬青，我不要你走，我不要你走。我必须这么做，我必须对我受过的话负责。我不能害了霍家的基业，这是我唯一能为家里做的事情。只是我没想到，你我刚成为夫妻，就要天各一方。冬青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我们这么早就分开了。 我不相信老天爷让我们历经磨难，到头来却是这样的结果。
一定还有补救的办法，对不对？吴夏，我不在的时候，你要照顾自己。爹和娘年纪大了，你也要好好照顾他们。我能在走之前，拥有你这么好的妻子，在山上救我的时候，你那种永不放弃，除了爱。 恩才，明天就是第三天了，他们一定不能把东京抓走。东京是我唯一的儿子，我可不能眼看着他们把他送进大牢。这些我心里都明白。我在东京身上花了那么多的心血，我早就指定他是我唯一的继承人，我怎么能眼睁睁地看着他被抓进大牢呢？让东京走吧，你会有办法的。 救救儿子，救救咱们的儿子吧！梅姨，别这样，别这样。冬青也是我的全部心血，难道我就不想救他？大哥，我什么都不想听。 大哥，我想了很久，霍家的基业不能就这样毁于一旦。冬青是我们霍家的希望，他绝不能坐牢。如果必须有人对此负责的话，我愿意代替冬青。不行，为什么，大哥？我是心甘情愿的。这么多年来，你和大嫂对我这么照顾，我为你为这个家做点事是应该的。 况且我无妻无子，一个人坦坦荡荡，毫无牵挂。大嫂，冬青还年轻，有大好前途，你忍心看着他去死吗？老五，你……大嫂，我心甘情愿的。我这本为你，这战地夫。老二。 老二，你的心意啊，我和你大嫂领了。可冬青她是个成年人，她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她不能够，我也不允许，她躲在长辈的背后。况且，冬青也一定不会同意你这样做的。你即便是说服了我们俩，可你一定说服不了冬青。大哥，好了，天色不早了。 回去早点歇着吧。好吧，我先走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不答应他？这么多年，你一直防着万红，难道他不是你的亲兄弟？亲兄弟？ 当年若不是我把他从狼群中领出来，恐怕他早就没命了，哪有今天？可你看一看，这么多年了，他哪一点记得这些呢？他嘴上虽然不说，可他心里边惦记着的，就是我们霍家的家业呀。只要我活着，我绝对不会把这个家交给他。这个家除了冬青，谁也别想拿走。万才，你现在让老二去抵债。 那我们在霍家可就没有地位了，冬青这一辈子也就无法抬头见人呐。我宁愿我的儿子抬着头去死，也不愿意让别人说我的儿子是个懦夫。你说什么？你跟老爷说要替冬青去坐牢？你疯了？
他笑得出来，要是老爷真答应了怎么办？老爷子最爱面子，他绝对不会答应的。我这就叫做以退为进，将他一军。这点你放心。哎呦，我现在想起来都还害怕呢。好在没事儿，想起冬青明天就要被抓去坐牢，我就开心得不得了。想想他出来了，他什么都没有了。哎，我跟你说过吧。 我说这个家早晚都是我们东康的，如果东青真坐牢了，恐怕这霍家也得没落了。什么？那怎么办啊？还有我，啊，你尽可放心过你姨太太锦衣玉食的生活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天什么时候才亮啊？ 爹呀，我走了，你们二老多多保重。吴霞会替我伺候你们的。哎，怎么不见大少奶奶来为冬青送行啊？娘，你们别怪吴霞，她是受不了与儿子的分别。吴霞是个好姑娘。 我感谢你们为我娶了这么一个好妻子。冬青，给祖宗磕个头。霍家的列祖列宗。 不孝子霍东庆因一时逞强，丢了霍家的脸面。一人做食一人担，我绝不会连累霍家任何人。我不在的时候。 你们要好好照顾老爷夫人。知道了，少爷。是少爷。这可真是感人的一幕啊！看来今天大少爷是交不出货了，才会抱定跟陈某走的决心。悉听尊便。好，那大少爷，你多包涵。
陈某得罪了。来人，把霍东青带走。是。东青，东青啊，东青。梅姨，人要有骨气，说到做到。娘，多保重，我走了。走走，冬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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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冬青，吴霞，放手！哎，冬青，吴霞，吴霞，冬青。惆怅几逍遥，千般苦，百般恼，命运总是太潦草。心无愧，酒好浓稠，哪怕望尘望不到，频频与尽头，赶也赶不掉。再糟糕也微不足道，心无愧就才重要，就算是是非颠倒，俗世浪淘淘，爱恨谁知道，好不好都